底是谁打坏了本土洋葱市场？这个画面是哪里？它在屏东。它是屏东在过去这个冬天啊，从去年底到今年初，因为一直有下连日的大雨，所以导致于呢，这个屏东这个地方以往雨比较少，那洋葱正要起来，差不多就是三月中到四月，可是因为雨下成这样，爆发了一个洋葱的炭疽病，产量是少了三分之一。那到现在为止，三月中四月已经开始准备要收成了，还是可以收，还是要收起来。那另外我们可以看到，要选这些县长的几位绿营的立委们，他们就说呢，哎，要天然灾害现金救助机制啊。不过喊归喊，这时候正要收成了，哎，我刚刚说产量少三分之一，还有三分之二是可以收的啊。那价格其实还不错哦，今年的价格怎么喊的？大球的洋葱大概是每公斤20到21，中球18，小球洋葱14元。不过呢，已经比产地过去的价格高了，但是现在多了一个竞争对手，而这个号称是越南。不过被发现了，越南的产季啊根本还没到，好像是要到五六月才有。那现在的所谓的越南洋葱到底从哪里来的？这个这一题哈、哦，两大重点其实都跟民进党有关。对，第一个屏东啊谁的？蔡英文嘛。还有谁？陈吉仲。天哪，一个总统，一个农委会主委，然后现在题目叫洋葱，你告诉我跟他们有没有关系？完全有关系啊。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是这些人都要选举啊。对。啊，其他这些人。跪在地上的这一群人，我真想套一句哈、哦，那个周星驰的电影，那个夫人，这些人是什么官啊？有没有觉得很像那个画面？有没有？你还记得最后一段不是一堆官蹲在地上，然后那个周星驰还上来，再下来，夫人，这群是什么官啊？这群全部要选屏东县长的，有真心的在关心这些事情吗？所以我真的觉得哈、哦，这个题目莎莎你们周末大包括选得好，是对，但。大家可能比较不会去注意到，那整个陈吉仲、蔡英文我不讲了、哦、他是所有意志的延伸者。那延伸给谁？延伸的是给陈吉仲。那陈吉仲从头到尾都是我们红色标的那个字，叫天然灾害现金救助机制。所有台湾的农业政策，重点哦，我要讲的是农业政策，只有那两个字，就叫补助。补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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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补助。现在好大爆挂的说，好朋友，你们可以去帮我 Google， 农委会陈吉仲加补助这几个字，我跟各位保证，他从上来到现在补助的所有农产品，至少品项超过10项以上，你信不信？绝对超过，还不论是中国禁止进口的那些什么莲雾啊、什么释迦、凤梨、释迦这些不算哦。光算这一年，我们因为涨价的，因为少的，然后动不动补助、补助、补助的，还有稻米，至少品项10项啊，这些谁的钱？然后开放来猪一样补助百亿的猪农基金、啊，哪一个不补助？哪次不补助啊？哪次不补助啊？那这些是谁的钱？陈吉仲的钱吗？他从他自己的口袋里面从银行领出来，然后补助这些农民，慷我们之慨啊！不是吗？所以我们才是大善人啊！我们才是啊！可是他不是大善人啊！他就用我们的钱，然后去买这些农民，然后到时候呢，还是继续投给他。所以我一开始就点出，你们选这次题目要看的重点是屏东。对，传统觉得绿到不行的屏东，所以我才用这一行字啊！你看为什么我后面洋葱市场要接一个绿能，你不能呢、啊？这是谁的标题？大家有空哦，可以去林北好油，林北好油的标题绿能啊，就只有。民进党县市出了状况，农产品，然后拿我们的钱去补助，就这么简单。讲完了，这题讲完了，该侯汉廷了。不是，你自己想，这个总的来讲，不就是这样子吗？让你气的也是这样，所有的全部都是补助，尤其只要是屏东的，全部都是补助。那你的农业政策在哪里？我刚刚讲重点在农业政策。现在问题出在哪里？洋葱过年前下大雨，那因为洋葱很脆弱。下了大雨之后，根部容易腐坏，然后会有一些病。那这次呢，传出来叫做洋葱炭疽病。对，所以产量减少。那台湾的洋葱本来自给率就很不够，你去看哈、哦、林北好油或者是林嘉欣提供给大家的那个表，你就知道台湾的洋葱哦，只占下面的一小格啊。上面呢，我讲八国联军，我们要靠的是全世界各国的进口，洋葱是要大家来进口。洋葱的自给率大概像我们台湾的农粮食自给率的大概30%。其他的6-7成都是要靠进口，澳洲、美国，所有的世界各国进口给我们的非常多。其中
今天要讨论的就是越南跟中国。对，问题就出在越南跟中国。好，第一个洋葱不够是今天才有的新闻吗？不是啦，从我还小，那都已经是洋葱不够了。今天陈吉仲是第一任农委会主委吗？怎么会？前面的陈宝基多少农委会主委，哪一个没遇过这样的问题？为什么你的麻烦最大？以前有听过洋葱这么多的问题吗？为什么是你的最大？所以陈吉仲自己没有农业政策，然后现在拿来补助，却又遇到这些人爆料，爆什么料？洋葱不够不是新闻，你每年就要去调配。第一个调配产地，屏东、彰化这些洋葱有没有办法？因为台湾本来就不是一个洋葱盛产国，气候也不适合。对，洋葱需要日照充足啊，然后水量要能够多雨不行，对，多雨又不行，要刚刚好。洋葱很傲娇，那个不是那么好产的。所以只要我们这个纬度的国家要产洋葱都不容易，尤其台湾多雨啊，你要洋葱怎么好？动不动一下子就会。所以在做农业政策的时候，你洋葱就要加减，就是今年呢产3600万吨，可是你明年就要想，如果3400万怎么办？这200万我要去哪里补？他有没有去想？没有。然后还要特别补充大家一个资讯，就是我们现在是不能进口大陆洋葱。对，重点就在没有中国这个选项。所以八国联军里面呢有一个就叫越南。我跟各位讲哦，这一次的问题就出在越南。越南的洋葱进来，然后补这个缺口。那为什么会爆出这些林北好友会气成这个样子？因为他们很生气。我想骗大家你不知啦。农友啦，家庭主妇，庶民都知道的，眼睛蒙着装不知道。小智哥，你看到旁边那个画面是谁？好友现在在线上，我们先让他来讲讲看。先让好友讲，来，他一定很生气啊！你被好友气到都胖了啊！摆摊，摆摊的过程中，我们赶快打给你。我先问第一个，你可以教我们怎么辨认？为什么这一次会有农民跟大家爆料说，其实这个越南洋葱，你所谓看到越南洋葱，也不是真的越南洋葱，是因为产季跟产地的关系吗？其实越南洋葱它的形状跟台湾的洋葱很像。因为我们种的洋葱都是属于短日照的品种，那这种短日照的品种在这种比较湿的气候之下，所以它在它的外皮很难去结成像那种进口洋葱那么黄的情况，所以越南洋葱他们在当地或者他们出口出来，其实它的样子都跟台湾洋葱非常的相像，所以它没有办法看到你像你在买那种典型的进口洋葱那个外皮那么黄那么圆那么漂亮那样。而且你这边我们想要给你看一个这个独家的图片，这个是我们好像有特别取得的。我们来看那个图，其实这一次为什么除了农民爆料，那要拿出这个证据来嘛？好，我们看到这个图片这边，它这个是产品名称，对不对？然后它上面有写哦，原产国是哪里？是在中国，然后输往越南。不过这张照片是在我们进关扣关之后。我们看到了砧板上面有这个忘记被撕掉的，来，这个好友，你要帮我们解释一下这个东西是什么？然后呢，从它看出来的是不是现在农民才真的要爆料的重点？这个东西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东西我们在业界俗称叫麦头，那大部分的包装上都会有一张麦头。那麦头讲的就是说它的来源国、它的批号，甚至要出口到哪一个地方。所以你看，可以看到这张麦头是属于。就是中国出口到越南的麦头，那越南如果再出口到中国的话，它当然也需要它的麦头，所以业界大家都知道，就是说这些去往越南的货，它会在越南把这个标签撕掉，再换上往台湾的麦头，变成说它是从越南出口出来的麦头。那你可以看到右边那个部分，那个是本土进口所谓的越南洋葱的状况，跟这个包装是完全一样。那我们有看到有一些就像这个现象，就是它麦头没有撕干净，掉在了那个包装上面，所以就被人家拍下来。人家说，你这不是那个西产地的洋葱吗？对不对？那其实在这个情况，如果以这个来看的话，其实就蛮明显的啊。那你要说这个不是越南洋葱吗？你不管从外观上啊，甚至还有这种漏掉的麦头标，对，那大家都清楚，在塞雷西亚大家也都清楚，这个是从哪边来的。就你官方不知道，还是就你官方说，没有证据，没有证据不能诬赖。我就想问这件事情，那现在看起来防检局难道不知道吗？农委会难道不知道吗？听说越南的这个号称从越南进口的洋葱已经进了非常多，从去年底跟前段时间到底有进多少啊？那农委会真的都不知道啊？那如果以目前的官务来讲，从去年底去年的
因为越南洋葱就跟台湾洋葱一样不耐保存。那大家都可以很清楚，我们八月多、九月多是没有本土洋葱的。但你在那个情况下，越南洋葱比我们晚一点，那其实它到了九月、十月也没有多少越南洋葱啊。可是从去年九月三十号开始，陆续有大量的越南洋葱可以出口到台湾，这已经完全跟越南的产地供应期完全不搭嘎了。而且在那个时期，越南都要大量的进口了，他哪来那么多洋葱出口？对，所以甚至到了今年更讽刺，哎，今年台湾竟然进口第一多的是越南洋葱，你怎么会想象这个越南洋葱有办法进口到第一多？对啊，所以农委会当然他们没有办法承认，就是说他们大放水让大量的越南洋葱进来，因为他如果承认了。等于说他放了将近12000吨，可能是洗产地的越南洋葱进来，所以他不敢承认这件事啊。那今天很多业者也去反映，但他们之前都完全不管，有没有？那最近呢，在官路上开始不断的要业者补齐文件，开始去做一些防御的动作，让这些越南洋葱不进来。那我觉得这最讽刺的是，一直在抗中保台，在喊抗中保台也是民进党。屏东也都是民进党，那现在又是屏东洋葱采收的时候，可是不守护洋葱的竟然就是都来，竟然是来农委会，是你农委会不愿意去守护越南洋葱，甚至说有人去，就是说大家知道这些现状，甚至来踢爆了，你还说哎、欸、没有没有啊，没有不能诬赖啊，不肯去承认有这件事情的发生。嗯，哎、欸、好友，我要请教一下哦、喔，那个中国洋葱不能进来的原因是什么？然后第二就是。我能够合理怀疑，因为每年的其实台湾的洋葱需求量大概都一定嘛，大概都是那个样。那世界各国现在大概有7个国家可以进口，那会出现状况，你本来去俩等波队，他们早就知道出状况，那也知道补进来的。我相信陈吉仲应该大学有毕业吧，因为数学算一算就知道，啊这欠的一定有问题，为什么他们都不去处理啊？只知道用补助的啊？补助是唯一的农业政策吗？嗯，因为。哎、欸，你刚刚第一个问题是什么？中国洋葱为什么不能进来？当初原因是什么？哦、对，因为中国的农产品是803项禁止输入的品项，也就是我们单方面禁止中国803项农产品输入台湾嘛。嗯，对，所以洋葱是属于803项禁止输入的产品之一。对，第二个问题是，因为目前国际运费非常的昂贵。所以以往进口洋葱清进来的费用，大概到台湾大概一公斤是16-17块左右。那以今年的价格，运费加上是运进来的价格，大概应该一公斤已经到了大概三十块左右了。对，所以现在比较相对便宜的中国洋葱就进来去补足进口洋葱的市场，而这些进口洋葱的地板价，就是国产洋葱的天花板价。所以为什么农民会反映是等于说我的地板价被便宜的越南洋葱，被便宜疑似洗产地的越南洋葱压在那里的时候，大家的价格就不高嘛？对，那你之前是因为之前不是本产期，所以你进的再多对本土的业者没有影响，可是你现在还是采收期，而且还大量的进口，甚至3月8号大量进口了1300吨，那本土业者当然有影响，因为我已经失收了，结果我的价格上不去，因为你有便宜的这些号称越南洋葱的东西去把价格压住了，那本土业者当然意见非常大。这没事的时候没事嘛，对啦，啊，现在好不容易屏东业者开始要采收了，我的价钱可以算得不错，结果你给我洗产地的洋葱进来，然后打乱整个市场，所以才会有这么不爽，很多人会去爆料嘛。啊、我应该意思是这样，意思是这样子啊。对啊，所以你包含你去问产地，一些新闻都有去访问，大家都知道这些事情啊，因为这些洋葱都在市场里，大家都看得到这些红袋子的洋葱，而且我甚至说，越南的包装法跟中国的包装法不一样。越南在当地包洋葱的方式的袋子的模式跟中国的也不一样，台湾也不一样，就每个地方有不同的包袋子的模式。你光从包袋子就可以看出是哪一个地方来的，而且长相很不一样啊，很不一样。我们等一下还有另外一张图。那因为林北他现在要去摆摊了，我们要先放你离开。很感谢你提供我们这个资讯，谢谢，拜拜。平台水神生成机呢，它只有一个饮水机的大小。旺旺水神生成机呢，让防疫日常变得更方便、更安心。水神生成机在哪里买呢？来，中天的观众朋友、粉丝朋友们，你们可以独家享有这个好康，请你上快点购。
数量有限，你要买要快。